是由于我走太近了，回来就应该站在这儿。我给你信用卡不是让你不烧钱的吗？保证自己也是为了你。你叫我来。好，给他过了。啊对，哦对。我觉得不是带路，刚才说的是什么？来，玩个这个。好，哎，就是恨铁不成钢。哎，你兄弟开兰博基尼找我亮了，是不是瞧不起我亮银法拉利？知道谁是我们亮车手？啊，你赢了，人太惨，你输了，俩人跪地上叫爷爷。跑梁山一圈，